但是我觉得你整个是稳定度声音上面我很想素想素很想他刚说很想素吗哎呀哎这个怎么这样子啊陈先生不要乱讲我我外国人的中文没有很好吗没对可以可以来笑我好不好 okay, 素不素素素素素陈行他打吧他打吧打吧他打吧我觉得这个是一个蛮难得的事情是他就像一个万用插座你们这次跟哪位艺人合作宇宙人先承认我是忠实粉丝比杰真的是在第一集我看完以后我就直接有 follow 这次合作下来有什么特别的想法对他们印象就是好高哦有一件事我特别在意就是我没有从小玉的口中听到肌肉棒子四个字也许只是装作所谓也许只是害怕找退之后要我不担心 Magic 对哦你担心的是比杰对为什么没有就觉得他很好笑真的、哦、那他们有机会加入你们的团体变成宇宙精肉人吗可以哦这个身高差我很喜欢那时候练完的时候休息就说就是音乐上其实没什么问题了就是希望我们可以再更熟一点、嗯、所以我们练完团之后就跑去他家跟他促膝长谈对然后他开始在那边讲鬼故事讲鬼故事然后讲完之后我这两天都不太舒服哎、欸，我也是认真的你看认真怪怪的头会晕那种我们交合了，交合吗？那像那种 whisky 这样特歌凉、淡咸的粗爽，这种套法会不会死掉？我们没有让其他选手活啊！啊，不用要让其他选手活。对，很棒，两个都很棒。英雄可以受委屈，但你不能踩我的切尔西。这有什么问题啊？安华面的话，就是他本人很腼腆的，然后很有礼貌，所以我觉得饶舌歌手的人设真的蛮重要。那节目上那么凶，他也是大学生嘛，这样竟然还有在上课，就是不容易。饶舌歌手是不用去学校的，知道吗？情况破浪，咱拢是无命的英雄，无是愤怒，不愿战场一路走。其实我们跟马克是有私交的、欸，我不知道他可以比到这么后面。哦，是啊，是啊，是啊，这么看衰，这么看衰，精彩。参加节目之前，我一直跟我兄弟讲说，我超想跟灭火器合作，愿望实现的感觉。可以，可以，以后还有，以后还有。灭火器老师们，我必须要跟你讲，阿夸面真的很喜欢你们。这是我这一季听到他讲最多话的一次，真的，我从来没看过他讲这么多话。其实刚搞完，其实一开始有点害羞，把麦克风拿得很远，但他一拿近的时候，我想，哦，你也唱这个 line 就很厉害。用力的宣唱，我们一样海洋，在尖跳，风声大的像礼炮，看到嘎嘎我很有礼貌，他在这里够依靠，这一定要喝到你尿。阿富是阿美族
族跟我一样。哦。然后嘎万，其实我上一次看那个前几集，他跟他女朋友告白，真情比酒浓。想说是哪一组的，结果是我们的新住民。痴情种的部分也算同一种，对不对？节目表演的时候都看起来好像很酷一样，但私底下好像也蛮害羞的。特别是 Emily 啦，我们要互相看看对方一下，他都说不行，因为我怕我会忘歌词这样子。可不可以看看自己，看看你的美丽，沾满你的回忆 ，Baby。可不可以放下自己？今天不是我陪你，麻烦再递我杯水，都基本不陪谁。告诉自己，说了你又不信，我们皆在福音，这可笑又不屈。放弃自己 ，Oh baby can you promise me？ 告诉我，告诉你，告诉自己，别再。告诉我，告诉你，告诉自己，别在意。他很紧张，艾米丽很紧张啊。就第一次跟女生一起表演，第一次跟女生一起练，完了晕船，真的假的？晕船，这应该是晕船的第一步啊！你要赶快赶上哎、欸，你要怎么只第一次跟女生练团的？真的没，真的没，人生赶快补起来好不好？我们的 verse 中间有几句是那种交叉唱，所以我有去 Rex 家跟他一起做，所以就有比较。亲密互动一点，我觉得，哎、欸，不行啦，他的男伴是二九，跟我没有关系。不是啊，他们还蛮害羞的，因为我们这首歌需要有很多的互动。然后我们昨天彩排的时候，他们两个就不敢看我，我就说你们要看我，你们要看我，然后他们就不敢看，还蛮可爱。身为一个女性，你对这件事情有什么想法？是觉得有点爽啦。像是配角，你是公主，全场都盯着你看。我们之间的默契，搭起桥梁，直达新的彼岸。She made me so foolish that 我对她着迷 ，Feel the drive 一切迈着孤独找你。现在 put that shit to the side， 只看你一眼，你就让我上瘾。合作，我觉得自信心很满，因为他们就是顶，就是炸。这首歌有在你之前任何的专辑里面吗？没有，特别为了这次节目创作。真的假的？没错，新歌直接来。哇塞，发票寄过去。好、啊，谢谢。没有谢谢，是版权算起来。啊、好，谢谢谢谢。战斗陀螺双人组。完了又要迷音了。我这样有在讲评吗？逗不逗？几颗豆？一包，一包，我靠，一整包的一包，各位观众，一包豆，一包豆，一包豆。